当你们会讲说什么老夫老妻啊，这其实很抱歉，是你们出了问题。我觉得最美丽的事情就是真的是人跟人接触。其实王小姐在做就是这样的事情，她给了很多人身体上的安慰，因为她看得出来这些人在身体上有太大的压抑，而且每次的碰触，人跟人之间的碰触跟交谈，它是可以镇定神经的，特别是身体的碰触。对，这是医学根据，你被碰触的时候身体会有个自然的流动，自然的反应，这是好的，去享受它就好了。那现在婷姐跟老公的相处也会多了更多肢体接触？那很多，太多了，太多了。这个是不是真的很需要？就是男很需要，就是不要说，因为有些人觉得轰轰烈烈恋爱就停留在刚交往或刚结婚的时候，那不要结婚好不好？拜托。对啊，因为有人说我们是老夫老妻哦，我讨厌这个 no， 这是一趟非常美丽的旅程啊，美丽的旅程包括你们从谈恋爱到结婚到你们老这一段的性关系都是非常美丽的旅程，因为你们都会不断在里面更了解自己，然后更了解对方，更找到彼此的亲密感，然后更去走进彼此创造出来那种美好的能量，这些需要时间呢，会走多久你不知道啊，怎么可能会再谈恋爱才是前面这一点呢，我后面还是那一大趴呢，所以听到这边是非常非常可惜的。对，所以我是觉得特别是结了婚的，我觉得当你们会讲说什么老夫老妻啊，这其实很抱歉，是你们出了问题。因为你若爱一个人，你不可能不需要去碰触他，夫妻来讲是一样的。对啊，你怎么你说 OK 我很爱他，我很爱他，但是我不太碰他， How come？ 对，不要骗人了吧，不要嘴巴讲那么好听好不好，什么相敬如宾什么东西呀、啊？相如是指朋友好不好，我觉得如果说你们在性上面有问题，这铁定是你们两个内在就已经有问题了。对啊，你们在性上面是最明显的逃避，因为如果你跟对方有些问题的时候，他碰到你就气得要死，揍他的，但是如果你跟他没问题，他帮你当，对，就吵架然后上床碰到我基本上不信这一套。对，我觉得我要处理完，你碰我，我才愿意给你碰，不然我不愿意。我觉得男生也是啊，像有段时间我非常非常忙碌，那我现在有段时间他也脾气很暴躁，我就跟他讲说，我都这么忙的，你要更有耐心来照顾孩子啊。他就给我一个翻白眼，然后那天晚上 ，OK， 我们就那天晚上就约了会了，然后他说，你看吧，我现在脾气就好了，对，就要释放。对啊，释放，我想说也对，我突然觉得说，对啊，我感觉不要那么累了，对，不会那么焦躁，因为坐在那个阶段，一个好的性就是你们两个在当时的状态之下都没有想别的事情，对啊，这才是一个好的性嘛，都是很享受彼此，身体是非常重要的，所以色情按摩女郎也是一个非常重要的工作。